大家好，我是大梅，我又来到了周棚口海鲜市场。今天西西小朋友想吃一种海鲜哦，先去看一下有没有吧。走了。最近海鲜泛滥了，这也太多了，这边一筐，然后我抬眼望去，那边还是海星，全部都是海星，好多哟。现在是5点半，应该是都在接小孩了，就是海鲜市场人会比较偏少一点。正常的话，这边都是人山人海的，而且今天风特别大。我们先转看一下吧，走。这边是一些海鲜干货，干的海兔，干的鱿鱼干儿，然后虾皮就特别多，主要是以干货为主。哇，还有好多那个鱿鱼丝、小零食。梭子蟹160啊，那么贵吗？都可贵了，都全黄在这了。那一个不得8、9、10，一个蟹子8、9、10啊？贵不贵？那皮皮虾呢？这个属于这里边是小的大的，15的啊。沙管鱼呢？野生的贵。野生多少钱？你说吧。三级。 30。能贵呀、纯海里自然长大的这虾，海白虾，这个卖的吗？对呀，不卖的我放在这里干嘛？这炒辣椒吗？啊，这样切，包饺子、炒辣椒、蒸鸡蛋。这怎么买的25一斤。这个带子肉特别鲜哦，包饺子、蒸蛋、炒菜都特别好吃。炒辣椒，你看那么一大块，才取这么一点，所以它价格也挺贵的。这个是咱本地的黄海油带哦，就看起来比较小、比较丑，但是这个肉特别香啊。有的带鱼，比如说它有的肚子会破掉，是因为带鱼是生活在深海里面的，气压比较大，上岸之后的话，就是接受不了，然后就会破肚子。但是不是说不新鲜，那是正常的现象啊。这个带鱼还挺好的。哎，这多少钱一斤啊？150一斤啊？那一这得多少钱啊？30斤、15斤、7、8斤都有。张红喜就要吃这个，太贵了。波龙怎么卖啊？153也得6、7百。货比三家啊，还是要去150那一家，一斤差5块钱呢。走，买给小孩吃的。买东西你拿这个。拿。头球香，就像是买145一斤，那叫110，有一点盒子，这边还有一个4号是67个。那么小啊？你看有大点吧？这个就是差不多2斤了，感觉也还行吧。那这个多少钱？瞅瞅。我给你称上，你头受伤没有？会不会有点小？我感觉尾巴都要掉了呀。所有的龙虾都是这样的。都是这样的。对。 175啊。那比如说这种呢？这受了一点伤哈。拿这个行不行？张红喜会不会生气？没事了。这种规格死了也是买100。哦，这也是赶巧了，它就这边有一点受伤，但这个还是活的，你看还在动啊。本来的话是卖200多的，稍微受伤的话170吧，我170应该能谈下来。一斤7两6。老板娘170不行吗？老板娘真爽快。我也是咬牙给她买，因为三姐自己一个人带孩子，就平常的话也不太舍得去买波龙。张红熙是从过年到现在就一直要吃它，就赶巧就碰到它，170拿下，然后回家给他个惊喜。走。大年吃155，张红熙，你说？太大了呀，这个钳子好吃。还有更大的，舅妈没看，买个破孙。哎，咱们活着呢。啊，9月活才要嘛。把它尿排出来，这样做出来就更美味。放入葱姜，开火。看质量啊，这个葛感挺好。还有一口，我实在是搁不下去。哎，不能再来，那么沉。哇，香味，我也闻到香味。今天吃哈。让他点。张无锡说：“我躺着也中枪。”来，张无锡。哇，来，张很软吗？来，张一下我给你弄。吃一口。
哇，操你这激素深哎！好不好吃吧？好吃。哇，算了，不管咋瞧，那还算吃个不懂的人哈。我吓到哎！什么不吃？哇，好好吃啊！哇，我要吃。好好吃。姑说，最爱的是不是姑姑？不是。好了好了，没你的份。好了，我们吃饭了。喜欢大梅，喜欢三姐，记得给我们点，小黑羊，点赞转发。你等会你把我的牌子给抢了。好了，那个点赞、评论、转发关注收藏。关注收藏哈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